你好，你好，一起吃个饭吧，别客气。猪蹄儿，来一块。是蛋黄面配肥牛。好久不见了，红牛排。呼一下午啊。猪皮卷儿也烀一下午啊，今儿高兴，明儿是个好日子，礼拜六庆祝一下，驴排。蒜泥儿，给扯下来。今儿礼拜五，为了提前庆祝明天礼拜六吧，今儿吃的比较素，清水煮的羊肉。吃个带皮的吧。今儿礼拜六，这个日子我不用多说了吧，得吃点好的。牛仔骨，吃个肥的吧。肥的香。明儿礼拜一了，吃点好的吧，新的开始。是带皮小山羊，这口可肥了，这个。
今儿双休日，啥也不说了，祝大家吃好喝好吧。这个口袋，挺粗。大哥没文化，大哥不爱说话，大哥爱使牛蹄筋儿。今儿礼拜天，为了明天礼拜一好好工作，也得吃点好的。小山羊肉带皮的，我也不知道礼拜几了，长春吃个肘子犒劳犒劳自己啊。哎呀，肘子皮太香了。还是这个肘子吗？郭老师就是因为这个肘子在内蒙买了20个海景房，没有馋了。我又来郭老厨这儿蹭吃蹭喝了啊，牛窝骨最大的那个。妈真香，有个气儿啊。这玩意儿配腊八蒜，绝配。牛肉，今天我这儿-15度，迎来了70年头一次这么冷，我感觉我身在东北，我得吃点肉补补。配大米饭。太香了。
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今天寒酸了点儿，清水炖的牛排，来一口。酱油酱，哇，多骨了呀！这个硬啊，明儿礼拜六了，值得庆贺，我做一大盆子排骨，祝贺一下。你带脆骨啊，今天天气零下16度，冻起个人呢，吃羊肉能御寒。我们这儿的羊肉不比内蒙，所以红烧起来吃起来没那么膻。我也不知道礼拜几了，我只知道我该吃个牛排补补了，牛的排。上点料会更香。来点料。